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飞白。釜山 GK 输掉比赛之后，有很多网友开起了主播德华的玩笑，说 GK 之所以会输比赛，是因为跟吕德华打游戏太多导致的。虽然这是玩笑话，不过 GK 确实经常跟德华组队上分。在没有比赛的时候，很多职业战队会选择打巅峰赛或者五排练习，而 GK 这支战队全是巅峰赛大佬，每个人都能独挡一面，组在一起的五排车队肯定无人能挡，总是能碾压对手。而德华之所以能上 GK 的车队，或许是 GK 想要增加一些难度。他们14号就在一起排了两局，这一局德华顶替了百兽。虽然德华在巅峰赛经常被人举报，但是本人的实力还是挺不错的。德华为了融入 GK 这个团队，还特意改了自己的 ID， 原本德华的 ID 叫国服随便拿下，这局他改成了釜山 GK 阿华。为了融入 GK 可以说是很努力了，刚进到车队德华就戴上了得意面具，这种局对德华来说就是抱大腿，什么都不用做。德华也非常识趣地选了个猪八戒，四个 GK 队友很快就杀穿全场，不是单杀就是双杀，仅仅四分钟已经7-0，对方直接求饶，真的打不过。然而这只是开始，在比赛中期的时候， GK 辅助的一波闪拉直接炸裂，鹏鹏进场完成收割，德华的猪八戒也蹭到了助攻，这一波也把对手打服气了。对面直接在聊天框打字，这是啥？这一局仅仅8分钟就获胜了。之后 GK 又和德华排了一局，虽然前期有些劣势，但丝毫没有影响， GK 中后期再次乱杀，又带领德华飞了一局。两连胜之后，德华心情非常愉悦，然后就开始有点飘了，没管住自己的嘴，称自己对线职业选手绝对不会被单杀，有时候还能反杀。然后下一秒他脸色就变了，因为 GK 的百兽发来了房间邀请，要跟德华 solo 一局。然而进房间之后并没有真的要打，百兽表示想和德华聊一聊，然后开始对德华猛吹，他说看德华直播学到了不少，德华听了非常高兴，还让百兽好好看好好学，这真的是一个敢教一个敢学。小伙伴们如何看待 GK 和德华的车队呢？我是李飞白，记得点击订阅可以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